笑，大仙不闹。磨不来，做不来，高见你。原谅我一生放荡。离哥替对面奏响离歌，直接狂暴。什么？他看他脸上，弄他呀！你上来就完事了，大哥在后面，你不要害怕。一手二一技能拉走位，一手惩戒拿到没？疯狂的普通攻击按狂暴，狂暴普攻，一二三四，我受不了了！哇，真的没伤害呀，我急死了！我直接怎么说？大招啊，就是狂暴啊，唱啊！听离歌奏响离歌，怎么死一个大哥？怎么？我好兴奋！再存一下。狂暴，没有狂暴啊，那就直接唱。这终于唱死了一个，我受不了，唱得真累。什么？那不是狂热节拍加狂暴，搁这闹、要撞我脸了！哎呦，哎呦，好好好。啊啊！啊了个鬼呀，真的是卡呀，兄弟啊，我这个手机不行了，我要换两台手机打了。狂热节拍，什么鬼？兄弟再见了。我唱了半天，只能唱一个牛。来，兄弟们，不要对牛弹琴，就稍微唱一下就行了，稍微唱一下。这过去他大招拉开了，没意义，是不是？那我直接这什么塔下，这你这塔下就能活？狂热节拍。哎，好多了，好多了，兄弟们，前面我的问题，老是对牛弹琴。好，那我这么狂热节拍，可真浓。又节拍。说实话，又追着牛唱了，我忍不住就想把这个牛给秒了呀。彻底疯狂！哦啊！我受不了了，这怎么搞？我这几下挖掘粘到他，我打他一他妈这还不死？你们搞错了，哥！太蠢了，太蠢了，太蠢了，太蠢了！带个狂暴真的太蠢了。大勇公会96536，虎牙688，每晚7:30，咱们不见不散。